15块钱一个。如果做成凉拌海蜇皮啊，你就卖到41饭500克啊。像这么大的水母，能做好几十饭凉拌海蜇皮啊。这都不知道能卖多少钱哦！你看，就果冻一样，海蜇皮巴适的很啊！这是拿来当面膜的话，那脸就白里透红了。上海都是水母，这些大船都不敢出去拉鱼了，拉鱼拉了之后的水母，因为水母还没有那个鱼值钱啊。又来一个，哇，这重量啊！发现目标，又来一个，哇，又来，这个一个都180斤，一个人是拉不起来的。好多小鱼跑出来啊！看看这是什么鱼，好像这是池仔，是那个池仔啊，结尾还是池仔？把它放生了，把鱼放生了。就像果冻一样，晶莹剔透的果冻，夏天好想来一口啊！好爽！看到水面上白色的就是水母来的，它会浮起来，大中午的太阳晒它会浮起来晒太阳。15块钱在水里面，马上就到手了。又来一个，捞水母如捞钱啊！这个100多斤哦。要是论斤卖的话就值钱咯，100多块钱咯。那就论个卖的话就15块钱一个，哇，太过瘾了。又来一个云朵水母，你们觉得这下面是海母的头还是上面是海母的头啊？像这样一个水母就能卖到15块钱一个，如果做成凉拌海蜇皮啊，就卖到41饭500克啊。像这么大的水母能做好几十饭凉拌海蜇皮啊，这都不知道能卖多少钱哦。你看，就果冻一样，哪里有？过瘾了，我被人拉不起来呀！抓不起来，好多小鱼在里面。这么大的水母多少钱一个啊？15块钱一个。哎呦，抓到了，把它勾上来先。哎呦，100多斤，阿飞这种壮汉都拉不起来。哇，又一个，走，又来一个，这个钱也不好赚啊，阿飞。是啊，这个好重啊。哎呦，这么重，这个比大，其他的还大，这个重哦，得论斤卖才行啊。哎呦，论个卖都亏本了。哎呦，我说我捡到15块钱，你信吗？这个3个都兄弟啊，那么重，在回去的路上就捡一个，要不装不下了，我们回去卖水母了。这水母的弹性感十足。哎，牛哥过来拉水母了。老板，这水母多少钱一个啊？5块，5块钱一个。前段时间10几块，现在变成5块了。今天亏的油钱都没了。那些阿姨加工水母做成海蜇皮啊。一共抓了28个，140块钱，油钱都亏没了。喂，出来了，一口气就出来了。带上我们的料汁来海上搞个3烟派对。这里有个洞，来阿碧上蛤蟆功，看看水够不够臭，水够臭就有皮皮虾吃。这里，哎呦，阿碧啊，你今天早上没刷牙吗？一球就一个准，皮皮虾都受不了你的口气啊！一球一个准，直接把它放下去3烟，这洞口都是1对1的，这里一个，这里一个，直接吹它。哎呦，你的口气也不小哦，一吹就出来了。肯定啊，一下子又一个。以我现在的能力，吹水能吹2米高。出来了，抓到了。你看，抓皮皮虾就是这么轻松。背上还有一个黑点呢，我看一下，有高的。有吗？有高，洗一下就看得到了。好肥啊，这皮皮虾。看看有没有皮皮虾吃，就看嘴够不够臭了。哦呦，这水能吹到2米高啊！来了，一下子2条都是大的，又来一个。吃3烟就得吃刚出土了，还是带膏的，直接搞进去，让它在里面跳一下，吹牛都没这么吹过。螃蟹，野生的螃蟹，你看，把它放生了，很快就出来了。去，哪里？去！哇，这个大！又来一条，好鲜活，很鲜活。打好这种洞口圆圆的，一吹一个准。出来了！只要找准洞口，一吹一个准。吹牛都没这么简单。以我现在的能力，吹牛已经不是什么问题了。
喂，出来了，一口气就出来了。啊，这里发现两个洞，来2个一起出。一人出一个。我终于出来了，出来了，我都出来了，看看你的。喂，出来了，自己爬出来，过瘾啊！又来一条，继续搞进去，很快有的吃了。用力嘛！喂，哎，哎呦，出来了！还有，我看到了，有2条在里面哦。哇，一脸都是，抓到了！哦，一箭双雕，2条，2条，还有没有在里面啊？看到一脸都是泥巴。哇，这皮皮虾继续放下去，让它泡个澡。有3个洞，它的洞都是相通的，看看哪个洞不加。哦，出来了，就是这么轻松，继续放下去，让它腌个够。哎，进去，够了，够吃了，我们回去品尝一下。刚腌好的皮皮虾倒出来。哇，这皮皮虾太高了，这个高黄啊。跟那个蛋黄那样，很好吃哦。夏天的冰淇淋啊，好香。这么大的螃蟹才7块钱一斤，带高的皮皮虾10块钱一斤，这么大的毛螺才2块钱一斤，比猪肉还便宜啊！还吃什么猪肉？这休渔期刚过啊，总想来码头逛逛，看看江红的天官仪式。各种各样的海鲜都是每天新鲜现捞的，顺便教一下你们在码头如何挑海鲜。像这种螺啊，闭壳的话就是活的。老板，这多少钱一斤啊？10块钱啊？10块钱不贵，我们把它收了。像这种袋子直接拿来装蒜蓉，香的流口水啊！来，3个15块，5块一个。码头的地上啊，新鲜的皮皮虾、螃蟹都是直接丢在地上，没人要的。带个锅过来也能实现海鲜自由啊！你看，这螃蟹钱，皮皮虾带高的。在市场看到这个货，绝对不能放过它，30块钱一斤，把它收了。这叫星点迪雕啊！来唱一下，直接来市场捡漏。听说这个星点迪雕啊，直接卖1300多块钱一斤。老闆呢個蝦幾錢啊？我這個啊，我這15個錢㗎。15蚊啊？有冇平啲啊？像這種活的皮皮蝦還會做俯臥餐的，買的時候不要着急，可以講一下價的。這個皮皮蝦拿回去做椒鹽是非常好吃的。夠了，不用那麼多哈，夠了。拿回去做椒鹽的話，嘎嘣脆啊！像那種帶膏的皮皮蝦10塊錢一斤，16塊就能搞一份椒鹽皮皮蝦，比豬肉還便宜啊！還吃什麼豬肉？老闆，這螺多少錢一斤啊？這2塊。你敢相信，像這麼大的毛螺才2塊錢一斤啊！下雨啦！來搞點，這麼便宜，這麼大的螺才2塊錢一斤，你看像拳頭一樣大。啊，在碼頭就要多逛逛，10塊錢也能撿漏到這麼多螺。你們看這一堆皮皮蝦直接丟地上不要了，這裡又來一堆螃蟹，又是不要的，快點過來撿漏啊你們！這種明蝦都是帶膏的，看到這個直接買，不要猶豫，綠色的膏到尾。這蝦多少錢一斤啊？40啊，40一斤，都是手掌這麼大的明蝦。來，在碼頭100只能買到這麼點蝦。這條鰻魚啊，不知道是公的還是母的，如果是公的話就值錢了。這條，老闆7塊幾錢了吧？7塊幾錢？7塊錢啊？像這螃蟹呢，看它肥不肥，捏在這裡硬的就是肥的。這麼鮮活的螃蟹8塊錢一斤，把它搞一點，7塊7塊。這螃蟹還是活的，冒泡的。來倒一點，太多了吃不完。這麼一大袋螃蟹才40塊錢，便宜過糖泥啊！我們再來搞點炸魚來做醬油水啊！你看這裡面有一條這個番石雕，這個好東西。老闆啊，要胡幾啊？1秒啊！搞點炸魚來做醬油水，像這種呢，斜太魚呢都是肉，這個也很好吃。搞點這個黑鲳，200竟能掏到這麼多海貨，1000多一斤的星點迪雕，就讓我掏到了。你看，還有這條黑金骨。所有海鮮處理好了，我們先來搞個鹽焗的。鹽蓋上去入味。平時清蒸的吃多了，搞點鹽焗的試試。把魚放下去，來個醬油水，出鍋。先來嘗嘗這1000多塊一斤的石蚌，看看是什麼味道。這個肉質
很多人说不如黄角辣，但是我觉得比黄角辣好吃，很嫩啊，很细啊，入口即化。你看，个个都是带膏的。盐焗呢，那个虾外表有点咸咸的，带着虾的鲜甜味，真的好吃。7块钱1斤的梭子蟹，这么大个，哇，满满的，好好吃啊！对，200多就能吃上一桌海鲜痛风大餐啊！你看值不值？回家。